同样也在今天正式开议的新城乡代会，乡长何礼台的市政报告则是强调了严谨防疫、新政产业、推动乡镇建设、生活品质关怀弱势、目的公园化等等的各项理想目标，来共同创造漫播幸福之乡。现在下面代表会第二十一届第五次定期大会，在代表会主席陈秀莲的敲锤之下，会议正式展开。主席陈秀莲表示，希望在所会和谐的氛围之下，能够开创美好新未来。守护每一位乡民的安全是我们最大的责任。有好的交通枢纽，才能大大的提升本乡的观光人潮。尤其是在何乡长与全体公所同仁的努力下，我们获得了经典小镇的殊荣，更应该要好好的来打造周边整体的环境，让来过新城乡的观光客会想要再回来。最后，秀玲再次重申所谓和谐之重要性，大家都是百姓所托付的民意代表与机关单位，应该不分你我，要以百姓福祉为优先，唯有大家心手同心，共创新幸福大新城，让新城乡的乡亲都能够感受到我们所有代表都有很用心的在监督。现在乡长何礼台表示，公所严防防疫、振兴产业、积极推动乡镇建设、环境教育、目的公园化等各项政策理念。随着国内新冠状疫情的管控控管良好，国内旅游人数增加，刺激国外国民消费成长，今年度公所将持续在观光产业及社会福利上投入更多的资源，在防疫措施不松懈的情形之下，让乡亲能获得生活上更多的保障。李台就任乡长以来，不顾以建设新城乡为幸福城市的目标，更计划长远施政的计划，其能将新城乡转型为花莲县北大门观光门户大镇，提升知名度。历经两年任期，相关人行步道及雨水道基础建设逐步完成，后期相关重大的建设亦逐步推动。乡长何礼台表示，上任第三年的新城乡重大政策及建设已经持续并且顺利的推动，将延续过去累积的市政经验，加上行政团队努力，大步迈进。而乡长何礼台与公所团队更积极的为民服务，推动各项建设，希望在代表会主席陈秀玲、副主席张美华以及各位代表的指导之下，乡镇昌隆，共创漫步幸福之乡。记者钟一贤报道。